4月19日，吴亦凡在微博发布最新歌曲《大碗宽面》，随即引发热议。稍晚，王思聪转发微博表示力挺，歌真的挺不错，而且凡凡也很 man， 还配上了一个加油表情表示力挺。网友纷纷表示，哇，校长力挺吴亦凡，友情认证，太厉害了，凡凡新歌真的好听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